嘿，大家好！前2周我出了一个视频，跟大家说了一下我都投资哪些 AI ETF。那个视频1周就有35万播放量，看来大家对投资 AI 是真的有热情啊。但是如果你有关注市场的话，你应该也看到了，今年2026年从开年以来 ，Max 7就是美股7巨头，去年涨太多了，大家担心有泡沫，都开始有一些抛售的行为，股价其实还没有跑赢美股大盘。基于这个现象，包括我自己也投资很多 AI 的公司，所以我就深入的挖掘了一下，现在的 AI 到底是10年一遇的机遇，还是即将要破裂的泡沫呢？这期要分享的很多知识是来自于 Mark Talberry 的一个深度分析视频，叫做 A Once in a Lifetime Crash Is Coming。然后它里面分析的很多东西，我觉得非常的面面俱到，所以我想跟你们就聊一聊。如果你不认识 Mark Talberry， 他其实是一个投资界的老兵，不仅创建过很多成功的企业，现在他在 YouTube 和 TikTok 这2个平台上的粉丝也超过1000万。他最出名的地方就是可以把复杂的经济逻辑讲得很清晰，而且他也稍微有点年纪，所以他是亲身经历过2000年和2008年的那几次金融危机的，所以他对市场崩盘这个敏锐度也是值得参考的。上主食之前先来点前菜，我们先说一下 AI 是怎么运作的这个基础知识，为了给之后我想要讲的这个神仙打架的故事铺好路。如果你本来就懂 AI 是怎么运作的，那你可以直接跳到这个时间段。AI 之所以可以运作，需要这5层。第一层就是电力和能源，如果没有电 ，AI 就是一堆废铁。就像我们人类的身体，如果没有血液在运转的话，那我们也就废掉了。第2层是物理层，是我们常说的数据中心 （data center），它是一个房子，用来放机器来 power AI computing， 还要有顶级的光纤网络和非常 efficient 的散热系统，不然机器跑一跑就超热了。我在裸辞之前做的工作就是关于建立 AI data center 还有 cloud management， 所以这里我能说10000字。继续 AI 运作需要的第3层算力层，这一层就是芯片的主场，比如说 NVIDIA 的 Blackwell 还有 Rubin 架构的 GPU 就在这一层，这个就是 AI 的大脑。那算力强不强就要看芯片了。第4层称为加速层 Quantum AI Convergence， 这边要提一下量子计算。至今年量子计算就不是只是实验室里面的科幻了，它现在已经可以跟 AI 融合，我们可以把它看成一个外挂加速器，这个主要是用来解决普通的芯片解决不了的难题，比如说研发新的药品，或者是用来模拟一个非常复杂的天气。第5层就是应用层 AI Agents 和 Robotics， 这一层是 AI 进入我们生活的最后1公里吧。不只是我们都知道的机器人，还有 AI agents 现在也挺 powerful 的，可以写代码帮你订机票，甚至可以管理工厂等等。了解了 AI 怎么样才能运作起来 from a technical perspective， 我们就来看看钱。至今年年初，这 Max 7公司已经占了标普500的大概33%的权重，只要你投了美股的标普500指数。接下来我要跟你说的这些信息就至关重要，为了让大家可以看清楚现在的局势，我们先看一下这 Max 7的公司打算26年在 AI 上砸多少钱，还有他们是怎么互相帮助的。Apple 预计今年投入大概130亿到140亿美元在 AI 方面，他们算得上是这几个 AI 巨头里面投资最少的。这笔钱他们主要想要推 Apple Intelligence， 26年的春季就看 Siri 能不能更聪明一点了。Tesla 今年打算投200亿，这笔钱不只是用来 support FSD 自动驾驶也要 support 它那个新的 AI 公司叫 xAI， 还有 Tesla 的这个机器人 Optimus。Meta 预计在今年投入大概1150到1350亿美元，主要是用于建设 AI 的算力基础设施，包括数据中心、买芯片，还有大模型的训练。紧其随后就是 Microsoft， 今年预计在 AI 上的开支要突破1400亿。除了要继续供养 OpenAI， 他们今年也是想要继续扩展自己的 Azure 数据中心版图。最后2公司砸钱最高的，倒数第2就是 Google， 今年打算要放1800亿来疯狂的盖数据中心，保护它的 Search 和 Cloud 的这个地位。最后要花钱最多的是 Amazon AWS， Bezos 说他们今年要放2000亿继续建数据中心，原因很简单了， AWS 抢到的订单已经排到2027年了，所以他们现在的瓶颈不是没有客户，而是没有足够的 resource 来服务这些客户。简单来说就是没有足够的电和芯片。
刚刚说的这个6个公司打算今年在 AI 上预支会花的钱大概是6835亿美元，我们就 round up 一下，算它7000亿美元啊。你知道这是什么概念吗？首先，这个是好几个欧洲国家的全年 GDP， 比如说 Belgium、Sweden 或者是 Poland，or 这个投资数额可以达到当时美国想要登月的那个 Apollo 计划。但是我们最大的问题是，这种靠砸钱续命的这个剧本到底可以持续多久？那这就到了今天最精彩的部分，也是 Mark 的 video 里面我听着特别嗨的一个部分。我跟你们说说这些 AI 公司是怎么把这个戏唱下去的。第一类我们称它为上游，这个就是卖芯片的公司，包括 NVIDIA、AMD、Intel。第二类就是练模型的，包括 OpenAI 或者是 Elon Musk 的 xAI。为了能够训练更强的模型，他们买芯片都是几十万起。第三类就是 landlord， 他们把数据中心往外租，我称他们为租房子的，像 Oracle 或者是 CoreWeave， 他们会买上千万颗的芯片，然后干这种 super data center， 最后把这些算力租出去。所以听起来逻辑很顺是吧？但是如果我们细看钱的资金流向，那 red flag 就出来了。这一点我得把我的笔记拿出来。OK， 钱是这样循环的，首先是 Microsoft 给 OpenAI 投了几百亿美元，然后 OpenAI 呢转身就把这笔钱还给 Microsoft， 用来租他们的 Azure 数据中心。Microsoft 拿到这个钱以后呢，就去找 NVIDIA 买更多的芯片。NVIDIA 赚到钱以后呢，反手又把这个钱投回给 OpenAI。重点是这一圈的钱赚下来，每个公司在账面上都有营收，也就是说他们的 stock price会蹭蹭往上涨。如果刚才说的这个现象太乱了，我们举一个简单点的例子，比如说我要开一个 coffee shop， 我们就叫它 Ariel's Coffee Shop 啊。先说明我是不怎么懂咖啡的，我平时我在家也就喝 Nespresso pod 加上奶就行了。但是为了让我的生意可以火起来呢，我给旁边所有能够去我咖啡店的邻居、社区的人都每个人发了100块钱红包，我就跟他们说，你可以拿这个钱来我的店里买咖啡喝。现象是什么？这些街坊邻居就拿着我的券过来，看到我这个 Ariel's Coffee Shop 又好看，装潢又不错啊，就觉得来试试吧。我的门口就排起来大长队，然后就激发了人类的群羊效用。从表面上看起来，我这家的咖啡得卖得多好喝，有这么多人。现在这几个 AI 公司的运作 money flow 的方式也是像我这个咖啡店一样的。那如果有一天我不发红包了，我是不是就会没有客人了呢？比如我们来看一下现在 OpenAI 的数据啊，估值已经冲到了惊人的7300亿美元，但是它的年收入还不到200亿，也就是说它的 PS ratio 还是高得离谱，大概是36倍 of its valuation。去年 OpenAI 不是宣布要给 Oracle 砸3000亿来租它的算力， Oracle 听完以后就立刻宣布要买几百亿的 NVIDIA chips， 接着 NVIDIA 就宣布要再给 OpenAI 投300亿。大家看出来最后的赢家是谁了吗？3、2、1，你猜对了吗？就是 NVIDIA。自从 ChatGPT 发布以来， NVIDIA 的股票已经涨了10几倍了。现在 NVIDIA 的市值已经突破了4万亿美元，它把芯片卖给了所有人。这个就好像 NVIDIA 是在把自己的钱借给客户，让他们来买它的产品，就跟我那咖啡店一样，给人制造了一种这个需求是很火爆的假象。这也是为什么 Mark Tilbury 还有很多现在 financial expert 都在讨论 Is it an AI bubble？这些巨头现在疯狂的估值，他们真的可以挣到足够快、足够多的营收来支撑吗？答案也是分两派，一个是支持，一个是怀疑。我们先说支撑派吧。首先 ChatGPT 现在的 weekly active user， 也就是周级别的活跃用户已经超过了9亿人，这是什么巨大的影响力啊？这个影响力拿来赚钱，那肯定是有希望的，对吧？目前 OpenAI 已经开始测试这个原生广告集成，什么意思呢？就是在不久的将来，你跟他说我想要去个什么地方旅游，我想要住什么样子的旅馆，他就可以帮你全都定好了啊。当然我们还没到那一步啊，但是现在已经可以做到的一步是，比如我最近在想要装修我家的洗手间，我就跟 GPT 说我想要什么样子的风格，什么样的颜色，还有我的预算，然后他就给我推荐了一个 set of 我可以买的 construction material from Home Depot。Imagine Home Depot 如果付了 OpenAI 这个广告费，那会是一大笔的收入啊。So you see why Google 这么急着在 Gemini Search 这边撒钱了吧？如果大家都去用 GPT， 那呀。还有一个支持派的说法是 AI 代替工程师的工作，这个是我的前同事们应该还有朋友们最不想要、最害怕会发生的事情吧。But I think it's
definitely could happen。目前已经有超过30%的科技公司开始用 AI 替代比较初级的员工。我跟你们说个例子，前一阵子在跟一个朋友聊天，他现在在写一个 app， 就是可以自动 detect 网络里面有什么地方在 cause latency 或者是 packet drop， 这可能太 technical 了，反正就是网络里面有什么问题，它可以自动察觉，然后代替一个 network engineer 写好 script 和 config 要怎么去 fix 这个问题，自动 generate 一个 change request， 自动发 communication， 然后自动把这个脚本给 execute， 这个问题就解决了。所以如果这一系列运作起来的话，确实是可以 replace 任何初级甚至中级的 network engineering， 只需要留一些非常 senior 的 network engineer 用来做第二层眼睛吧，就第二层 check。 所以对于公司来说，如果这个 implement 起来的话，他们要是可以 save up to 几亿的薪酬成本，最终也是算成这些 AI 公司的营收一部分嘛。以上2点是支持。接下来我们聊聊 What will make AI bubble burst。 Mark Tilbury point out 一个理论叫 data wall。 现在专家已经预测到2027年 AI 就可以 consume 我们人类在370万年积攒的这些知识，也就是说27年以后 AI 的 learning 数据学习就没有现在这么迅速了。这个事情的发生就是会 cause AI bubble 的一个 burst 导火线。当大家的预期从无限增长变成了撞到天花板，那可能就会有抛售的开始。总体聊了这么多，大家更关心的应该是具体怎么投资吧。我先来说说 Mark 的建议 Most of these apply to me as well。 首先他是亲身经历过90年代底的那个互联网泡沫嘛，所以他认为这次是不太一样的。当年的公司只要有个网页就能上市，今天的这些 AI 巨头他们有工具和清晰的盈利路线，但是 Mark 依然觉得现在是一个 bubble。 为什么呢？因为 it fits all the characteristic， 包括过高的公司估值，各国家也是在争这个 AI 巨头的这个宝座吧。还有就是刚才讨论的若隐若现的这个数据墙，这些都是 bubble burst 前的信号。那么在这个 uncertain 的情况下，我们普通人应该在哪里投资呢？我要先说明我不是 financial advisor， 我跟你们说的也是我从 Mark 和很多其他的 financial expert 那边学习来的，包括我自己的投资跟你们分享。Mark 的建议是继续投，但是不要赌，尽量不要用杠杆，不要用 margin 去投资，因为我们现在也不确定我们到底是这个泡沫的初期、中期还是末期，所以他还是建议大家投更多的钱进去标普500这种 index fund。Mark 的第二个建议就是让你增加你的主动收入，但是作为一个 FIRE 博主，我想要说，别忘了我们之所以追求 FIRE， 初衷就是为了健康、快乐、自由 in that order， 不要把这个顺序搞反了，因为生命的质量比长度重要。如果生命既没有质量也没有长度，财富就没有意义了，请不要追反了顺序。说回投资Mark 建议的第3点就是我也是一直在这么做了，分散配置 diversification。 他的投资组合里包括了股票、债券、黄金、加密货币和房地产。那我几乎是跟他一样，我只是没有投加密货币而已。而且我目前正在研究怎么把一些钱投到美国之外的国家，我觉得这也是一种对冲的方式吧。一个地方赚少了，希望另外一个地方就多赚点儿。我非常的不太理解那些喜欢梭哈一个股票或者大部分钱都放在一个股票里面的朋友。比如说有朋友会把大部分的钱都放在 Tesla 这个股票里面，但是我们也知道 Tesla 这个股票是一个妖股嘛，它的 PE ratio 我大概昨天查的时候已经到了380到400之间徘徊。我们都知道 PE ratio 大概35以上就已经算是贵了，这个股票会太贵，超值了，那这个已经超值很多很多倍了。这个妖股它 bet a lot，if not all， 它的这个股票的主人就是 Elon Musk。 就是你如果把所有东西都 bet 在一个人身上，那是有多危险的我不是在咒他，但是你知道吗？如果他出什么意外，人生无常，如果你把所有的钱都赌在一个人身上，是不是有点太危险了呢？最后我想说，分散投资，我们才能一起在这个 AI 的颠簸中跑到最后。如果你看到这儿，记得要帮我点赞、分享、留言哦。我们下个视频见，拜拜。